主料：新鲜香菇200克，杏鲍菇200克，瘦肉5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蒜叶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食材洗净，沥水。香瓜一分为二，杏鲍菇切丁，肉切片，蒜叶切末。热锅凉油，将香瓜、杏鲍菇、肉片同时下锅，中火煸炒，注入适量开水，搁盐，放入蒜叶，勾芡，装盘。烹饪技巧：炒制过程中加开水，少量，够勾芡用的就好，不要加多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